加内容，来欢迎我们露露、小敖、娃娃、华森还有令姿。我们先来各位跟大家观众朋友们打个招呼吧。我们露露，哎 ，Hello， 大家好，我是《白月饭心》里的白硕，我是演员白露，很高兴见到大家。Hello， 大家好，我是敖瑞鹏，在《白月饭心》当中饰演范月，很高兴见到大家。好了 ，Hello， 大家好，我是戴露娃，在《白月饭心》里饰演福林，很高兴见到大家。这是个复制过来的，就都肯定固定句式。Hello， 大家好，我是常华森，我在剧中饰演的是崇昭，很高兴见到大家。Hello， 大家好，我是刘令姿，在《白月饭心》里面饰演乱珠，很开心见到大家。Hello， 大家好，我是张欣，在《白月饭心》里面饰演天火，很高兴见到大家。好，接下来我们《白月饭心》的专辑已经有63万的预约了，距离100万的惊喜又更近了一步，所以希望大家上爱奇艺搜索《白月饭心》，多多预约，多多支持我们的剧。今天呢，也为你们准备了专属的观看福利。屏幕前的大家注意了啊，在20:10还有20:50，爱奇艺直播间分别会有两波红包雨掉落。我们给大家准备了主演亲笔签名照，还有爱奇艺的月卡福利哦。哇哦！哇哦！哇主要是我不知道说完啊，断句我们得靠提前说，让他们帮我捧捧哏，不是这样吗？好，我们现在进入我们的环节一啊，白月饭心剧组请回答。今天已经是我们组开机114天了，我们在这段时间中呢，也慢慢熟悉，养成默契，收获颇多。大家应该对我有很多对我们有很多好奇。在这里呢，我替大家谋一个福利，白月饭心有问必答，首先是问全员的一个问题。白月饭心考不考虑在的结束加一个搞笑小剧场？如果真的安排的话，大家觉得自己或者其他小伙伴的哪段经历可以入选？露露讲一下。给我先啊，哪段经历？别人的也行。别人的也行。就是在现场会有很多好玩的瞬间。我记得就是小常到后来我们老说他已经熬化了，是已经出现熬化。再后来就会发现，我和娃娃两个人在现场，两个人都比较，就是在准备当中，然后那两个人就是，就开始已经颠了，就这样。然后我跟娃娃就对视眼睛，就是这种小剧场，无语是吗？就是这个状态，熬化了，就是这个状态。好，那我来听听你说什么。好，给我了。小，我觉得呢，如果加一个小剧场呢，就可以加一个，就是大家可以加一段小的武打戏，因为我发现我们组里边的人都爱配音，不只是我，有些老师其实也配过音的，是吧？你跟大家解释一下配音是什么？哦，那就是你们知道，比如说拍武打戏，我要出招，对吧？我要发一个波 ，biu， 哎，你看，很下意识的就会 biu 一下，就是，但是如果不 biu 这一下的话，好，没有，好，如果不 biu 这一下就很干，就没有力度，对，是吧？我好像有在现场听到过，对吧？拍的时候，对吧？有在 biu 啥的什么的。对，如果是加一种小剧场的话，我可以比如说一两分钟的，让你配个够，一个小小的打戏就全靠配音，全靠你一个人来配，他就最爱配音，这种感觉是非常不错的。好，哇哇哇哇，你重现一下你那个配音啊。比如说哈，我那个配音是拿那个鞭子捆住那个老师，然后甩过去，就是擦擦捆住那个老师。他当时真的是这样。哦，难玩，对，是难玩。那娃娃呢？我觉得我们不是那个会录一些舞蹈的小视频吗？我觉得可以放在那个后面，因为虽然大家看到的呈现画面其实还不错吧，就是动作行云流水啊。对，我们的失败版就是可以放到就是每一集的后面。小花絮。对，小花絮。非常也挺好笑的，就挺好笑。那华森，不到我了。我觉得我记得有一次在群里你们发那个吹蜡烛，我觉得还挺好玩的。就你吹了唐山，还有你和天火，你们三个人比赛吹蜡烛。就是我们现场有那种蜡烛井里的，然后呢，我们就比赛谁站得远，能把那个蜡烛熄灭。每个人都吹出了表情包。
大家贼不卖力，但是谁成功来着？你就成功？没有人成功。我，你成功了？我成功了，我是最远的那个。哇，你好棒！他表情包是最多。全是表情包。宁子，我觉得比较好笑的事情，因为是在戏里面，大家都叫我神女，但其实有时候在拍一拍的好几位老师，有时候会叫我女神，所以呢，我说如果有小剧场的话，就大家都叫我女神吧。嗯，满足一下我，女神，女神，谢谢。我觉得相信呢，哎，谢谢。对，到你了。我觉得如果是我的小剧场呢，我想来一个那种专属的甩头的那种剧集，只要我甩头，这个甩头，这个刘海就会变成这样。不止这样算好的了。啊，还有一个镜头，那个器材叫爆破，对，就是很响一声，对，气泡。然后那个是他范越倒在地上，然后我在旁边查看哈。然后天火要很紧急的冲过来，说店主，然后他一冲过来的时候，那个气泡它要响，然后要吹风，然后我抬头一看，它已经爆炸了。我的刘海已经这样，当时就是这么去问的。而且他那个店主那个发胶，还有很多发胶，经常就是一片，对，就像那个鞋垫子在一样。这刘海真绝了啊！对了，今天还有一个非常值得开心的大家那个事情要跟大家宣布。就是我们的露露白露成为了爱奇艺国际版的全球代言人，怎么样？感谢爱奇艺，对，这么多年与爱奇艺合作了很多部戏，非常感谢爱奇艺的信任。接下来也请大家多多期待《白月繁星》。好，还有一个问题是问我们大家的，听说咱们中间这四位是。白月繁星的简称是 ABCD， 是谁先发现这个称号？是网友发现的。AB 没有，我们是 ABCDE。ABCD, 今天正好是我们有个小群，ABCDE 都到齐了，对吧 ？A B C D， 这是E人，对，所以它是E。ABCD， 今天还有个 F flower。flower，ABCDEF。好，接下来是问露露的问题啊。好硬啊。那你刚才有点反应。就是。你告诉我怎么软一点。好，那接下来是问露露的问题。白硕红衣舞剑也太飒了。白硕的武力值如何呢？白硕的武力值一天比一天强吧。那你今天有没有带你的武器来？能不能现场给大家秀一波？不知道啊。好，我看到了，我已经可以上一下，我就在这儿吧。上道具什么？带他武器，这撤下去吧，我俩上吧。你就是他的武器啊？这不能，这不能说，这是我的武器，我也其实没有什么。因为今天我穿的是星月，然后这是星月的武器，是星月弓。对，有一个很大的埋了一个梗吧，就是到时候大家剧情里面去看吧。就是这把弓它是什么作用，非常精彩，我也耍不了这。但是我的剑，我本来是这趴我想 Q 一下，因为敖子很爱耍剑就是我就摆两个姿势吧，然后这趴让敖子去前面去再去耍一耍。有这趴吗？有这趴。就基本上他就是我去前面耍，你在后边是吧？但是他们今天给我拿了个真的过来，好沉啊！就基本上舞剑就是这样嘛，这样拉弓，然后那这样吧，我们还邀请一个人来配音吧。华森来配音，来，我来给你配音。来，在哪？哦，我就来，这我那个，我就坐着。好精彩的这个环节！你上去，我要去前面啊。对呀，你认真一点。就是敖子是一个很喜欢拍打戏的演员，我只能这么说。但是我觉得他的打戏真的不错，你好好展示一下。这一趴我跟你把你的袖子，这一趴好像是没有提前跟我说过的。不好意思，我们的直播都是这样的吗？用尽毕生所学，都是这样开始吗？你耍认真一点。首先啊，我觉得这个袖子对我有些限制，比如说你看我要稍微转一下，还是转过来了。捏一下呀，这样捏一下。比如说。我要练，我怎么了？老师，镜头在那边，老师。
好尴尬呀！我给你配的有力道点，让你别太尴尬，咱一起玩尴尬。来，三二一，我就唰！哇，好厉害啊！哎呀，哇！我惊呆了。可以啊，可以。看见了，就是我这个水平不是我平时的。没，你把你的剑花舞一下，你我 Q 你上去，你认真一点行不行？剑花。对，你就平时舞的那个，你捏着你的袖子。哎呦。袖子还是让袖子对袖子撩起来了，先撸起来。哎呦！哇、哎！没有用，可以可以，还好，可以，紧张的，好了，这趴可以过了。我本来想说这一趴可以剪掉的，但是我发现剪不掉，直播是真的有点尴尬。大家都已经看到了。好了，我已经啊，不好意思，我已经知道了，我们这个直播的一个状态了。对，所以你要准备好，随时随地你可能会上去。挺好的，没有翻车。大家有什么才艺，一会儿都提前在脑子里想想。好。接下来是问我们敖瑞鹏的一个问题。又到我了。是。能不能让我歇一下？先喘口气儿。就是一般。这个不用动，就回答就行。范岳是什么类型的 B King？ 演 B King 是敖瑞鹏的挑战区还是统治区？我觉得哈。统治区，因为像了解我的朋友们都知道哈，我平时就是那么一个时而 B King 的人，时而不 B King 的人。然后呢，我饰演这个角色就是，不是，关键是那外面都笑了，大家全都在笑，就是统治区，有问题吗？没问题，你的制片人静静冲压他那个脸上的表情，他对你表示肯定。反正我觉得是统治区了，嗯，是吧？嗯嗯嗯，是、okay. 统治，非常统治、嗯。好，我们换娃娃吧。啊，这一次演福林拥有非常带感的白切黑人设，体验感如何？白切黑，不是黑切白吗？一样的，就是黑切白，对，黑切白切黑，他可能不是很白吧，就是感觉让我特别开心的地方就是前期跟现在就是我身边的所有人都是敌对关系，然后居然能每一次见到大家都是要打要杀的那种感觉，然后到最后大家能像现在这样坐在一起，嗯，然后共同经历很多事情。哦，我以为我们就不能坐一起了。嗯，现在还能那么其乐融融。现在还能其乐融融。你姓白？对啊，这能说吗？这为什么不能说？不能说吗？好，下一位。谢谢你，这是一个非常软的转场，谢谢啊。好，问一下我们的华森。重招是朱砂痣还是白月光？为什么？但这个问题不应该问我吧？对，重招对于别人来说是吗？不是？你觉得对你来说？或者你选择什么？哦，那我觉得他如果非要选一个的话，那更贴朱砂痣一些吧。朱砂痣。朱砂痣。那你能不能分别用重招和莫离的语气跟大家说一句情话？啊，这情话这说啥呀呢？那你是有选择吗？好，上面没有。好像没有，但是真的没有。你让敖瑞鹏给你提示。我想一个，那我如果是以重招的话，那我说句重招的台词吧，就是，城外的梨花开了，很漂亮，然后有空去看看吧，我想和你一起。很文艺吗？等一下，那是我的词儿。但是那是我的词儿。我的词儿。那是我写给你的，我的词儿。你别说了，你剧透了。你得自己想一下。你给他拆台。我以为他要说。那是我的词儿。给我的。这是我的词儿。这白痴的。其实谁的词儿也。男孩还是女孩？啊，男孩还是没事没事，主要是那个感觉。是我的词。然后还有，如果是要以莫离的身份是吧？以莫离的身份的话，那莫离的情话就是，和我一起看城外的梨花。就是这个。你把你那个说。这是啊，这就是，
你早晚是本尊的。哎呀，好油啊！哎，油火了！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要大家了。我要听山东话版的。山东话版的。你迟早是本尊的，来吧。来吧。我做下心理建设啊，这个有点，这个。你迟早是本尊的。被霸道到了。被霸道到了。被霸道到了。谢谢你，谢谢你。是的、山东霸总。山东霸总。这场直播我头都抬不起来了。不是，我已经尴尬了一遍了。啊，好。轮流尴尬。那么现在呢，我手里拿一个手卡啊，这边有一个给三金的灵魂拷问。天火请听题。当白硕和范月同时遇到危险的时候，你会先救谁？为什么？白硕跟范月他俩就不能自己救自己吗？他俩都比我厉害，我去找我的 CP 去了，他俩自己解决吧。那如果你的 CP 是我有很多 CP 的好吗？好，那接下来问一下令姿。哎，乱珠的角色设定是病娇恶女，那这一次演的时候有什么感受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非常爽，因为乱珠是一个怎么样的，就表面上她非常端庄的人，但是背地里就是她不开心唰一下就是砍掉别人一只胳膊，然后别人就是稍微哄两句我了，我就唰一下给别人修复这条胳膊，总而言之就是玩弄于股掌之间，就演得很过瘾吧别人。听起来确实是。是的，令姿在我们两个副本当中都有出现，在神族篇有一些，菩提村是主要的，是的，是的，大家可以起到一个很重要的作用，大家可以期待一下，可以期待一下。那么露露有没有非常喜欢的白硕的台词？可不可以给我们还原几句？白硕的台词有啊，就是我要演还是什么？就是演出来，演出来。好，好，那就那两句吧，就大家可能都知道那两句。我白硕就算是只蝼蚁，但死在你手里却不是我的命。然后还有一个是，我啊，心不成堕妖魔，成不了仙，就这两句。一下给我们心不成堕妖魔，前两天才拍，一下给我说入戏了，都一下就正经起来了。天火的经典台词是，对，不要说店主，那么白硕撒娇的时候是什么样子呢？能不能让我们感受一下被小伙乐撒娇的感觉？白硕撒娇吗？有过吧。啊？好像是有过吧，应该是有过吧。他没有。哦，麦不行。好吧。有点小状况啊，大家理解一下。他没有什么特别那种特别撒娇的戏吧。哦，我记得有一场我词儿还是好像还在跟你说，我说哦，现在学会撒娇了。是吗？现在学会说情话了。哦，对，他就会说一些情话。那是什么情话呢？我想听听。哎，到谁了？是什么情话？那就是大家去戏里看吧。这个不能剧透太多。他是比较，我觉得他比较伶俐的一个人，就是不是那种，不是这种，就是会用眼神去，比如说看你，我都不知道你名字能不能说，看福林，啊，那不能说，不说了，看福林，或者说看范月的时候，就是那种渴求的眼神，就深情的眼神，走眼神挂的，白说是。那这个眼神能不能对着镜头来一下呢？就是非要让你 Q， 没有要你，我现在越来越 Q 了，我现在属于硬 Q， 我就非要啊，看，好，那来一个看范月的眼神，好，来，要不要用我先入下戏？开始看戏了，看范月的眼神，我经常看范月是这个眼神，就是这样。那看敖瑞鹏的，你非得好，那等一下我看一眼，是这样，是生气了。
现在开始不说话了。但是下一个问题是问你，小敖去拜年会给大家送什么年货？你会用你的太平洋宽肩给大家扛来什么年货？我会用太平洋宽肩给大家扛来什么年货？他重复了一遍你的问题。我谢谢你，谢谢你。火锅底料吧。啊。火锅底料吧。啊。嗯。我觉得可以直接送个双开门冰丝凉，你觉得呢？啊。我自己是吧？是。是啊。能不能给我们还原一下那个名场面呢？哪个名场面？就是。欢迎。来，你转过来。看着我。一定要让我承受这些吗？想在哥哥的肩膀上滑滑梯吗？想在哥哥的鼻梁上滑滑梯吗？好尴尬，好，下一趴吧。你不是这样子的。我是这样的。你不是这么录的。那你重复一下。想在哥哥的肩膀上滑滑梯吗？你是这么录的呀？哥哥在哪儿能看到？回去要补一补。好尴尬。好疯啊！这直播完了，我这脚底下都有两个洞。这会儿尴尬了，录的时候呢？还有两句呢，还有两句呢，这台本还没完事呢，我就台本呢，严格按照台本看一眼呢。想在那儿的锁骨里游泳吗？想在哥哥的锁骨里游泳吗？哎呀，哎呀，还有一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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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想在哥哥的腹肌里面捉迷藏吗？声音越来越小。好，我只想说六。好，接下来问一下我们的娃娃，八段锦还在坚持吗？有没有安利给其他小伙伴？安利成功了吗？八段锦没在坚持，因为我妈来了之后。你练八段锦啊？我妈妈给我安利了一个大通条，她说就是她每天会拍那个穴位，就是能让自己就是可能上了年纪，然后再加上之前喘不过来气儿，然后做了大通条之后就能身体。变了那个，哎，上五楼也不费劲儿那种。我说真的吗？我说真的。我妈每天早上起来一个小时做大通条。大通条。但是八段锦很省时间，就是它只需要十几分钟。这也是另一种养生方式。对对，养生方式。大空调是啥？什么是大空调？大不是空调，啊、是通条。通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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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什么？大通条就是你每天要拍各种穴位，要拍一个小时呢。嗯哦。感觉我那种中医的原理，但是你可以做那个八段锦，回去那个可以刷刷我微博，真的有用吗？视频真的有用，有用。嗯 ，OK， 看来安利成功了。最后一个问题回答了，有安利吗？你刚刚就是在安利，有成功了，频频点头。以后我在现场拍的时候，你不要觉得我很奇怪啊。就是这样，在现场是这种啊，他每天都这样，可以这样啊，他每天都这样啊。没有啊，我以后跟你对戏的时候，我就一边在，今天我这样。够，录音老师会骂你的。好，接下来问一下我们的华三，网友们看到重招的路透后感慨，他要碎了，想抱住，想问问你是怎么拿捏这种破碎感？破碎感怎么破碎的？快碎碎他吧，他要爆了。拿捏破碎感。是怎么拿捏的？其实我觉得就是对于重招来讲，他在剧里确实是会遇到很多伤心事儿啊，然后会遇到挺多令人感动的事儿吧。其实我觉得我也不太知道什么破碎感，可能我比较本身比较破碎，是吧？不太懂破碎感，可能是一种特破碎的感觉。男生的注意挺拔。我已经打字了，我已经很挺拔了，我已经不能再挺拔了。那就是说你呢？说我的，可能就是本身就比较碎吧，嘴碎的碎，嘴碎的碎，碎了。好，平时就给到自己一种破碎的感觉。结束了，这就是所谓的破碎感，是吧？是的，我能有啥破碎感啊？我行，好。但是我跟你说，我的台词是刚才听到网友们说重招要碎了，我也想感慨。我就说我是感慨啥呢？你刚才为什么那一番话，我也很感慨，因为我要对天火进行提问。就是我们剧里就是每个人都有那种心，有人得问我问心碎时刻。一键切换小哭包，天火是不是也有？想问问欣欣。是的，就是在天火在剧中一直被狂虐，你最能共情的
至暗时刻是什么？虐，我老开心了，我还不虐啊？至暗时刻，我都多虐了。至暗时刻，我觉得就是不要剧透啊。就是啊，那怎么说呀？就是我小的时候，因为我觉得长大以后遇到的事儿，你都有一定的承受能力了。就小的时候在家族里遇到那些事儿，让我觉得比较至暗。你的过往，对，只能说到这儿了。嗯，啊，好，好，那你问吧。好好好，好好好，又没有剧透，对，多了，又说了，太会回答了，值得我们这个回答满分，值得我们学习。那我们接下来问一下令姿，如果要用周杰伦的一首歌给乱猪这个角色加一个 BGM， 你会选哪首歌呢？我应该会选双截棍。乱猪跟双截棍有什么关系？我应该会选，会选《爱在西元前》吧。对，因为就是这首歌就是讲的是他，对爱情一个很长久的一个时间。然后乱猪刚好对其中的某人呢，有一个非常长久的一个爱恋的时刻。对对对，我们就不剧透了。嗯，说的我好期待呀！你看人家这爱在西元前。多浪漫，想不想唱两句？还说双截棍，乱猪怎么双截棍了？我想怎么双截棍你了、就是？可能就发技能的时候双截棍。护裤哈嘿，割不掉，割不掉，护裤哈。要不然你也拿张纸挡挡。令姿想不想唱两句？如果不想的话，要收版权费吧？这应该。三句以内不收钱。三句。对，三句以内。那来两句吧。天哪，我忘词了。爱在西元前。我给你的爱写在西元前，深埋在美索不达米亚平原。OK， 对，其他忘词了。鼓掌。好，我们来说一下啊，从开机到现在，我们白月繁星受到了很多关注，也频频出圈。接下来就请我们主演一起来回应一下白月繁星的热搜词条吧。第一个热搜词条是。热搜好烦啊！第一个热搜词条是“白鹿敖瑞鹏护蹄后脖梗”。来聊一下你们的。那是护蹄吗？那是护蹄吗？是护蹄，那是为数不多的你敢反抗的时刻。我特别想知道护蹄后脖梗是什么样子，就像小猫那种蹄吗？还是？对，一提住就不敢动了，就可以给你还原一下。来来来，还原一下，还原。我没有看到这个场景。是这种。哦，明白了。我就很狰狞，你们俩是怎么回事呢？日常相处是为什么呢？怎么回事？你天天跟他一块拍，你不知道啊？怎么回事？他确实也是该，我只是做了大家不敢做的事情，就是每个时刻，像藏山，他虽然不在啊，但他每次就觉得敖子欠揍的时候，或者他很想打他的时候，他说：“陆姐，你快打他吧。”他说：“陆姐，你快上，陆姐，陆姐。”但是我不知道我有哪儿，你不知道。我觉得我很正常哦。好，就到时候大家看花絮吧，没事。你自己照镜子，你看一下，你可能自己想提自己。我觉得应该很正常。好，好，好尴尬的笑。好尴尬。好，第二个，第二个，告诉大家一声，敖子对这个直播很紧张，已经紧张了两天了。然后他昨天到现场以后说我不紧张，我已经好了。以后我就是采访之王。他现在真的很努力，大家对他多点宽容吧。好，第二个是白鹿敖瑞鹏白月繁星吻戏路透。大家还记不记得那场是比较虐一点的还是比较甜一点的？那个是一个挺虐的，挺虐的，很虐的一个片段。是的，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篇幅，也是一个就是结就是大高潮吧。对，而且临近结局了。那倒也没有临近啊。临近快了，快了。那你有没有就是印象中你们俩有没有自己觉得比较甜一点的剧情？甜一点的、沉默了，怎么回事？怎么沉默？怎么好像一下子想起来怎么回事？因为最近我们拍的那些都比较拍的比较虐，那个大虐的场面，就好像现在你要想个名场面，只能想到那种。像昨天我们俩拍了结局，结局，好，好，到此为止。差点，对，差点，差点，差点。我记得有一场那个，因为我是站在第一视角，就忍不住给大家分享一下。哦，对你去现场那天，对，就是那个烟花绽放的时候，那个吻
东西多甜呢，我就站在第一视角。哪个烟花呀？啊，还有在，你都忘了。烟花绽放的时候，然后你俩吻住了。你说的是木木？哦，那不是木木吗？剧透不是不能说吗？吻戏没？嗯，吻戏没？还有我们在那个玉虫的时候，哎，我不是后来找回了那个玉吗？然后这么多呢？我不是就跟他那个来了一个嗯，这是我们直播独特的打码方式，不好意思，对啊，一打码对吧？那个时候不就挺嗯甜的吗？嗯，知道了，大家听懂了吗？听懂了。请大家多多期待，我们加密通话，大家没一个听懂的。请大家多多期待吧。不好意思，这是设计机头。好，他已经说了两遍，请大家多多期待。啊，你说啥啥的啥？他刚才已经说了两遍，请大家多多期待。对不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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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到你，到你，到你，对不起。因为他也没懂，说对不起，我们不说话，对不起。他一直在说，他一直在说。我有点听不清那个声音，不下去了，快！然后又说了一遍，他又说了一遍，大家多多期待吧，期待吧。没听见，以前就是这样，多多期待，马上进入下一个环节了。能不能让我进入下一个环节？来来来来来，刚才的一轮热身大拷问，我渴了，你们有没有 get 到更多的关键信息呢？好奇心有没有得到满足呢？你说呢？观众想了一下，好像我，好像我什么都没听。根本都听不到，观众说我这啊，那你说呢？欢迎大家多多发弹幕提问，参与讨论，也希望多多预约和支持我们的白月范星。然后屏幕前的你们要注意喽，20:50，还有一封红包雨会在爱奇艺直播间掉落，我们为大家准备了主演的亲笔签名照，还有爱奇艺月卡的福利，千万不要错过哦。好。下一个环节了，我是不是应该鼓掌？太硬了，我是不是应该鼓掌？下一个环节，你来，来，请。他想干这个事儿很久了。不用不用不用，来吧。好，下一个环节是我画我猜。哦，我画我猜。大家会分为两个组，三个人为一个组。我们现在直接就分好了，就是露露还有敖瑞鹏，还有我们是一个组。然后呢，另外一位男士，皓月店组。对，另外一位男士。就是长华森还有娃娃还有令姿，你们三个为一个组。好，然后呢你们可以自由分工，谁来画画谁来记词儿，每组轮流在画板上作画，一共会有15个词儿，全部画完以后呢，对方组随机抽查5个词儿，答对记一分，画对记一分，得分比较高的组可以得到三次为观众们争取福利的机会哦。好，开始吧。哦，太累了。行，这个机会哦，机会哦，那是很灵性。那哪组先来？要不你们组先来？可以啊，一个一个来吗？嗯，对对对，就对你们一组一组来，决定谁画谁猜谁说词儿。选一我们。谁画画好？谁画画好？是不是还有一个抽查的环节？是不是？他们组先来，他们组先来。我不知道谁来，他们组先来。行，我不知道谁画画好，但我知道让你画一定最有效果。来吧，灵魂画手，是的，来吧来。然后上次你在直播里捡的那条龙，我还记忆深刻。来吧来来来，咱们对方组可以派出一位去读词儿，就是说我去那画是吧？对，你背对着，然后人家在那边读词。我们组派读词，读词儿，超森，啊，你用山东话给他们读。哦，就我来读词啊？山东的对方组，对，你去吧，你去吧。我在哪儿？我在哪儿？来来来，我在哪儿？皮卡是哪儿啊？皮卡，我也在这儿。这个什么？皮卡给他？给长华森。哦，给我。这个呢？这个是笔是吧？这个给他的笔。啊，给你读，给你读。哦，这个是我画的。哦。对，读快一点那种啊。我站这儿。一张画。他悄悄的跟我说。我也不用站这么近吧。哦，他去跟观众说。他跟观众说了，我怎么？知道呢，你画，那我会说出声啊！哦，我以为悄悄的说，什么加密通话？那谁猜呢？你画完，他们猜啊！哦，好 ，OK， 知道，来来，第一个，我需要什么速度？就是要匀速，对对对，好。怪张鑫没有说清楚，来吧。怪我，这怎么玩这游戏？等他画
画完我们猜就行，根据他的画。可是我们不是听到了吗？就是你不知道他画的是哪个。哎，对啊，但是他说了之后，他们不都听到了吗？是什么？但那时候你可能已经忘了。对。主要是看画，看画，就是你们要问，来吧，对，你们抽五个问，我们，对对对对对对，那完了。你别那么抽象啊，它顺序。放心，肯定让人认真。对，比如说第五个是什么？具象。准备好了吗？说。问你第五个。随机抽五个。来吧。毕竟连橙子、月亮、匣子相见。开玩笑，开玩笑。什么？突然来了动静。是一段 rap。开玩笑，来，匀速啊，匀速啊。嗯。冰激凌，橙子。现在我的，现在我已经开始可以画了啊。月亮，小鸭子。相机，完蛋了，我觉得完蛋了。菠萝，弓，吉他，爱心，哥，老师，手，老师，小鹿，老师，饭碗，第几个了？放下去。你完了？麻将，抽象吗？这么多吗？我是不是念有点快啊？我需要再慢一点吗？对，我是不是说有点快啊？这就是看他速度，全凭你心意。不是基本一，我再给你念一遍，来，再念一遍，我再给你念一遍，我再念一遍，冰激凌，嗯，橙子，嗯，月亮，嗯，小鸭子，嗯，相机，嗯，扇子，嗯，菠萝，弓，吉他，爱心，手。你真会画呀，人家都是按住顺序。放大镜。我们要记顺序啊，我完全看不到，因为你是他们要猜什么呢？是吧？要猜顺序的。猜顺序的。对呀，你是轮回呀，你是不是在刁难我们？是猜顺序的，我以为是在考验我画的速度呢。比如说，我们会问你第五个是什么？第五个。比如第五个是什么？第五个是鸭子。那是第四个吧？哇，你怎么知道？反正就是大概画的呀，它到上面三个吗？那是第四个。哦。哎。答对一个。答对了。第四个鸭子。这就算一个了。对，第四。这就算一个了。哦。再问一个。往后问，往后问。我们问的不是第五个是什么吗？他回答的是鸭子。没事，对对，来下一个。哦，就是问这个。第十一个。对，第十一个是什么？第十一个麻将。不对，不对，凭什么是你答呀？啊，凭什么是我？我俩不算人，我俩不算人，你自个儿玩吧。然后第十四个，啥也看不见，不知道。你看我们知道吗？你还转我？哎，这样啊，简单。第一个，冰淇淋。第三个，月亮。第二个，指定答不对。大哥，人都标出来这前三个。第二个，不是这个。你等。第二个指定不对，第二个，就是。苹果，吃橙子，你橙子为什么画成这样？长个瓣儿呀！谁的橙子会长这样啊？哎，我这对了几个了？再抽俩两个，第九个，小鹿。哦，结果是按顺序走。第九个不是，第九个是小鹿，第九个是纸飞机。吉他，我没读错吧？这儿。这我这辈子也猜不出来这是谁啊？我以为扫把呢。好。然后最后一个啊。哎，怎么全你问是吧？啊，全是你们。啊，对，对不起。栗子，给。第最后一个是什么？我们问了吗？最后一个。哎呦。最后一个是什么？看我翅膀了。问你们最后一个是什么？谁来回答？对啊，最后一个我记得。什么？他又记得了。但是我不是你们组的，我不告诉你。不是，是我的组在答呀，你们组正在答，你得回。那最后一组是玩，最后一个玩是吗？你的他的队友有什么补充吗？对啊，队友有质疑吗？麻将吧，我没有，不是麻将，碗是吧？有点是。好，答错了，麻将答错了，麻将。你看我就是麻将了。好，那下一组，换看你们组换谁来画画。谁画？娃娃画吧。哦，我去，行。你去画吧。娃娃画。这次按照顺序来哈。人家知道。他嘱咐我，他还嘱咐你。哎呀，勾住了。好，那么谁去读词呢？那么你去吧。好的。你可以把你题卡给我了，是不是可以？我来给你 Q 流程。我们就背就行。是吧？不需要你 Q， 这里没有什么流程。不需要。他前五个应该画的。这怎么分配一下？咱6到10，我输11到15。
那我一到一到五应该挺清楚。对，那我就是六到六到十。我听出来了，可以了。这个都很难擦呀。一到五前面几个他应该画的还挺仔细的，还有印儿呢，是吧？太快了，这样这样，我忘了要按顺序来。嗯，忘了要按顺序来。这样放，这样放。要按顺序，还第一遍不要规则。这样放，你说什么？好，哦，你念。我不念，他念。来，念，我以为你对我说黏黏。他说你来念，给他点速度哈。黏黏。我们可是手下留情了。给他点速度哈。我们可是念了两三遍了。三二一，开始。小狗。什么什么没听到？我大点声。你大点声。太远了，太远了。猕猴桃。钥匙，酒杯，麦克风，风筝，滴汗，青蛙，雨伞，星星，鸡腿，耳机，别停，甜甜圈，烟花，云朵。好，你再给他快速来一遍。好，好，来，小狗，猕猴桃，钥匙，酒杯，麦克风，风筝，滴。滴汗，青蛙，雨伞，星星，鸡腿，耳机，甜甜圈，烟花，云朵。鸡腿。我真有个问题，有一个词儿我听了两遍，有一个词儿我听不懂是什么？水滴什么叫滴汗？滴汗是什么？哦，就滴的汗，滴下来的汗，应该是这个意思。OK， 滴汗。好，你看你是不是故意的？他又重新画一遍。好，好，记住了，记住了，记住了，没有任何问题，没有任何问题，是的，有问题吗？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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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吧。问吧，问吧，你们问吧。第九个，是我的，因为这画的很好啊。七八九，雨伞，哇，他记住我了。哦，是的，嗯。第十二个，你的，第十二个，烟花，不是，错了，啊，二三四五，哦不，耳机，耳机，这是耳机，滴汗，啊，汗是滴。滴汗是第七个，哦 ，yes， 是吧？第七个，第八个，第八个，第八个是青蛙 ，yes， 全青蛙，我们有策略，我们有策略，智商组真的是，怎么办？认输了，认输，怎么办？还怎么办？直接输了，为什么呀？都不用宣布比分，不要思考为什么，来吧，惩罚我，你们来。就已经不用宣布比分了。有什么惩罚？惩罚呢，就是，有获胜方，获胜可以从抽签筒中抽取给观众们的三个小福利，就是你们可以给大家送福利。哦。然后，哎呀，那多多惩罚我。惩罚组一会儿吧，你们先抽福利。哦、那咱一人一个呗。哦，你们。你胜是不胜？哦，惩罚组。这属于惩罚送。这是奖励，这不是惩罚。这是奖励，是给观众的福利啊！我还以为是惩罚呢。哟，哦，我们赢了送福利是这个意思吗？哎，是吗？是的，你们赢了就可以送福利。根据指令做出对应动作，脸颊比心、鬼脸、wink、爱心发射、飞吻、恭喜发财。一个人一个做，还是三个三个做？你就是各自做，三个三个做吧。哎，可以，三个三个做，就是脸颊比心。这是福利吗？你们三个人三个人的做，不是你三个三个做。好，先来完成娃娃。你们三个一起做吧。先来完成娃娃这个吧。你们三位一起，现在开始。哦，一起脸颊比心。脸颊比心。哦，我们三个。对，你们三个对。惩罚。好。嗯。第二个鬼脸。哎呦我天。三个。wink。长脸。好。爱心发射。哎，不对。飞吻，飞吻，飞吻，恭喜发财，最后一个，恭喜发财，嗯，祝大家龙年大吉 ，yes， 龙年大吉，好，看看黄森那边抽到了什么，我的是用拍立，用拍立得，给小伙伴们互拍照片作为直播中掉落给观众的奖励，这个可以，哦，这个不错，哦，那我们是拍立得，好，你们现在合个影吧，那哎咋拍啊？看看。谁个儿高？那个范月给他们拍一下吧。我给的。你来拍，你我来拍。你们是一起拍吗？我们仨后面。啊，对，一起是合影还是一张一张的照片啊？是合影还是一张照片？合影吧，合影吧，行，合影吧。要不你来帮我们拍，
就是拍我们大家的合照嘛。那我们就凑近一点呗。对啊，来吧来来，你给他吧，对，让他帮我们拍。我不太好操作，站起来。站起来，哎呦，在哪儿拍？你凑近一点。你在啊？就在这儿，就在这儿。那我们就这样吧，凑紧一点。哎呦，自己找饭吃。哎，你怎么起来了？啊，我以为是要过来呢。要几张啊？两张吧，来。哎呦，嘿嘿。好，再拍一张。你拍照永远是嘿嘿。因为这样就跟那个。他喜欢配音吗？就是那个。哎、哦、咔嚓。你配一个相机的。嘿嘿。I don't know。你配个相机。嘿嘿。好，我们令姿抽到了什么？我是还原三个剧中角色的小表情，可以简单分享一下缘由跟设定。那我先来第一个，就是初见时，大家见到的是啊、哦，初见时是吧、哦？因为就是大家还不知道我是什么样的人，所以就是一个神女的状态。第二个就是经常我会看着偷偷看着陆姐的时候，那表情是。哎呦，杀了他的那种、个，好要上下打量他，好恐怖、啊。第三个就是最后的时候，啊，哦，哎呀，哎呀，好恐怖、啊！所以我说配双截棍吗？好好好，你只会这么接，你是好好，谁能帮我接一下呀？那好，到惩罚了啊，惩罚。啊，就是我们仨人得跟着一起拍一段卖萌手势舞，这是你的统治区啊，我的统治区，他统治区，我的啊，卖萌手势舞，来吧，有什么事例吗？应该有吧，来吧，手势舞王来，只需要他看一遍，然后教我们就好了。学会了吗？是什么、啊？那个，嗯，有没有别的可以选择呢？啊，那只有这个，是拍宠物的那个，只有这一个，只有这一个，那这真的是惩罚。什么样啊？哦，手势舞。啊，是这个吗？这是惩罚吗？这相当可爱了。嗯，我让给你。我叶爪子，叶爪子。哎，我怎么三遍都没记住？我等陆姐教我，让我学得快一些。小拳头，小拳头，耳朵，对，好，来，给我描述一下吧，老师。好，先开始。好，我给你们放一遍音乐吗？勾住了。刚开始是这样。勾住。就是像小猫一样哈。啊。然后第一个动作是，是吧？嗯，对。耳朵，哎，我衣服抬不起来。耳朵，第二个动作是，我要吃掉你，对，这个感觉。然后第三个是这个手，然后第四个又回到耳朵，这个这样的耳朵，对对，一开始是这样的耳朵，然后是这样的耳朵，最后一个是，好的，懂了吗，老师？这个。这个大耳朵可以啊，这个速度。来，我们先练习一遍啊，跟着音乐先练习一遍，预备。哎妈，手忙脚乱，手忙太快了，太快了。他没有卡点。那我对，我们从第二个就开始。波比波比波。第一个先不够。第二个。波比波比波波比波，波比波比波比波。可以吗？哦，最后那个可以了。可以吗？可以了。已经是拍完了。可以了吧？拍完就已经是。不是练习，好。真是一个精彩的。我们这个什么连时代拍？连时代。学到了，学到了。哎，可以。真是一个精彩的环节，接下来我们就要进入到下一个好玩的环节喽。真假可爱变换唱歌。咱们组的各位老师们都是 OST 水准的唱功，行走的 CDG。网友们呢也非常好奇，我们有没有一起唱过 K？
现在就直接满足大家想唱想听歌的欲望。节目组准备了几首歌供大家一展歌喉，不过有点小小的难度。先唱的人可以指定下一位接唱的人用什么音色来唱，就随便你们啊。可以说下一位我要你甜妹声，下一位我要你严肃声，下一位我要你什么方言，要你气泡音，什么都行。接下来我们就可以直接唱吧。你刚刚问了个问题，我们有没有唱过歌，结果也没有人回答。他自己也跳过了，是因为他自己也跳过了。观众都很好奇你们有没有一起唱过歌，然后没有回答。这是逗号，那你们回答我们有没有一起唱过歌。没有。还没。还没有，我们本来是干啥，你俩近一点。我们本来想约着唱歌的，嗯，一直没机会，嗯，光吃饭了。是的，光炫饭了。嗯，还炫饭。我们谁先来唱第一句呢？第一首是这个下个路口见。哦，我还在找那个调调呢。那娃娃先来，先来吧。娃娃先来，然后让下面接。我们石头剪刀布吧。行，石头剪刀布。有点远，来吧，就一个一个呗。就那你从赵鑫开始，那你先吧。你是专业歌手，你给我们定个调。哎，你先用什么音来唱？我先用你的音决定到后面的人的音。你的怒音很绝，那就不要不要。我先用我的御姐音。来吧，说。秒针转动，滴滴答。下一个甜妹音。小小时差，滴滴答。下一个，怒音。我怒音，怒音应该让这个来。你，只到你了。还有什么音？他不会怒啊。我觉得，我相信观众朋友们也想听一下白瑞老师的怒音。还有一个气泡音，严肃音，你可以选一个。你选一个吧，怒音和气泡音。气泡音怎么唱？我走着，我带你走。好性感哦。好，下一个，下一个怒音。下一个是什么？怒音。天旋地火。天旋地火，滴滴答。后面那句不是吧？是。还是我的？是你的。这儿，滴滴答。下一个是什么音？什么音？还有个严肃音。严肃音。严肃音。严肃音是什么？严肃音没词儿了。词儿啥？下个路口再见吧。严肃音是什么音？很严肃。嗯，是下个路口再见吧。哇，好严肃啊。严肃了。太严肃了。哎，少了，没有词儿了。乱出来个严肃音呢。严肃音。下个路口再见吧。他得加上你刚才那手势。下个路口再见吧。太严肃了。太严肃了。好下一首。下一首是这个歌。等会儿这个。我们这个肯定有人不会唱。著名单曲雪季。你看他们都不会。教一。我教。我们现在是白月范心，不是宁安如梦，谢谢。不要唱你是。没事儿，老板在现场呢。我们不要，我们往上一首吧。他们真的不会唱，他们肯定不会唱。我这教我得全教。要录节目，单独来。哦啊，这是你们家的 KPI 好，我现在我懂。哦，我懂了。啊，我学来吧。那从我开始。嗯，我开始没什么意思了，这是我的歌。那从你开始吧。我都没听过，我从我开始吧。还是从你开始，也行。还是从我开始吧。你会唱？当然了，我可是大 vocal 啊，大 vocal。大 vocal。来，你们教我们，然后我们跟你们学。那我们可以唱一遍，我们陪大家一起唱一遍。你唱吧。来，三二一。我们的誓约。哦，是这个。哦。别装听过了。早上化妆间的时候你放过。打开满了的街，没有你的遇见，看云烟着急等待冬季，慢慢留住回忆，忘了四季没有了你。
哦，他们没学会。我学会了。学废了吗？我学会了，我听听听，我能学会的。嗯，好，那从你开始。我没指定呢。那你就这么唱吧。我们的誓约，渐渐只剩想念，对吧？哎呀，花开满了大街。跑了。下一位。我是你的语言。什么？我不太会。要指定什么声音？那，你刚唱完指定令姿，用什么声音唱？那再唱下一段，用怒音。来，不仅陪我一起吧。你不能给令姿来一点符合他形象。不仅陪我一起吧，我怕我唱跑了。很甜美那种声音。怒音，咱俩一起怒音。我怒音。嗯。哪一句来着？看云烟。看云烟，你今天没有怒音、甜蜜音，你们选吧。怒音吧。怒音嘛，我们怒音吧。来吧。3、2、1，看云烟，着急等待，动机慢慢流出回忆。娃娃，最后一句交给你来收尾，用什么声音？不是，我们为什么要在直播里面？明明是好好的一首歌，我们啊，我这种东西。是他们非要这样，为什么这个会出现在台本里面？到下一个了，来再上。怎么唱没？下一首。我自己没有了你。这个收尾还是挺好的吧？毕竟合唱。要不你也录一个吧？没有了你。挺怒的，挺怒。怒吗？够怒。好，最后一首了。这是陆姐的主题曲了。我们来。我前面明明我有看到，就是有那种热门网络热门歌曲，可是你们就是滑到这个好运来，先唱这个，这是你，我记得这是你开机的时候放过的，是的，不是我放的，来吧，他们放，我准备好了，我先爱上了怒音，这首我先爱上了，那你先录一个，你开头，好运来，祝你好运，我们这个直播就是有点跑偏了。好硬，下一位，我们要不就是一起把这首歌怒了吧？就赶紧把这趴给过掉，可以，行，来吧，预备，怒音吗？开始。好运来，祝你好运来，好运来带来喜和爱，好运来，我们好运来，运气好运是我发的同四海。不是唱了吗？我们不是人家，我们的直播这个调调是这样的吗？人家一看，男生应该是这样的是吧？哎，百月范新今天直播，我点去看一下，一进去看六个人，吓死！好，大家喝奶茶，回归一下正常的我们吧，回归一下我们正常的气质。来吧，大家唱歌都太好听了，期待未来可以给我们的白月范星唱 OST 哦。当然啦，屏幕前的你们是不是也非常期待呀？是。怒音满的 OST。我们下一个环节啊，是我们白月范星的接龙大赛。你们五个人依次接龙，但是每个人只能说一个字儿， okay. 只要是卡顿或者口误就淘汰了，然后就是循环接龙。等一下，我们有就是接龙，就是一个字一个字的接是吧？就是有我会出题目。打个比方，就是比如说他说我是我，下一个就是比如说门，对，是这意思吧？哦，接成一句话这样。对，他有题。啊，我有题目的。OK。然后每次循环会淘汰一个人，会换一次题目。好。然后最后剩两个人的时候，游戏就结束了，就你们两个赢的就可以指定淘汰的三个人当中任意一个人实现你们自己的小愿望。好，心愿你们自己想。然后是个人战是吗？对对对。OK。然后被淘汰的三个人还要再完成一个小小的惩罚，就要在那个抽签筒里面抽取。我们先来玩一下吧。好，来吧。第一题呢，就是白月范星里有什么？香。第一个字不应该是有吗？香蕉，盘儿，紫，什么？你说什么？不是，我们可以就是香蕉是一个，你再起一个，对，是香蕉、菠萝、苹果。就二二二二的那种是吧？大家讲二三都行，应该是吧？
吧，二三。大家假装没看过这一趴再来。我们是试一条啊。我们刚才是试一条。我们是试一条，试一条，试一条，试一条。对对对。白月繁星里有什么？咦？咦什么？你每次的开头都让人好震惊。你别说有吗？咦？咦？咦？哎？一个人或者是一片、啊？那是一。咦？一个人？当然不是跟我咦？咦？哎？但是咦？输？这个过了吗？输了。这那从那从那，那就这样吧，换一题吧。行，好，咱们现在正式开始了啊！好好好，刚刚我们有一定要从我这边吗？好，那就先从栗子从我这边来吧。好，白硕的美好品质有什么？狠、高、上。哦，哇！哎呦，哎呦，哎呦！谢谢，吓死我了。价值善良，嗯，可爱。想不出来，帅，气，哎，可以心情儿，可以心情，嗯，三，嗯，二，高，大，我高大，不是问白硕的美好品质吗？美好品质，高大。内心非常高大，嗯，正义，凛然，想了这么久，说完了，哦，凛然了，啊，又到我了，可，可爱说了，我跟你讲，这样下去是淘汰不了人的，我们要怎么玩？哎，对呀、啊，怎么淘汰？白月繁星有什么？哦、啊，有个节奏啊，来，一人一个，你懂吗？可以可以可以。那我就再问一个问题吧。这个我觉得也淘汰不了人。嗯、对呀、啊。可爱。好，来，那从从还是从娃娃开始吧。也行。范月在追求白硕的过程中做了什么？哎呀妈呀！打。求婚。打妖怪。一个你打妖怪，不是一个字吗？不是一个字吗？啊，一个字打随便，但是要就是个人说个人的，就是拼那个词汇量。这个听明白了，拼词汇量明白了。好，刚是试一条哈，刚试一条哈，试了。就是动物园里有什么？我们试了四条，一个都没淘汰掉。他们设置的游戏是有多想赢？大家来吧，来再来。范月在追求白硕的过程中做了什么？求婚，放烟花，打妖怪，保护，表真心，死掉，表白，吐血，不呵护，爱护，我淘汰了，你差点把我的死掉都说出来了，来了，我刚才说六，哎，但是他也没有说错哈、啊，六也没说错，没有什么了，是保护他的过程当中，好，不好意思，娃娃，你被淘汰，我淘汰，你被淘汰了，淘汰了，好，下一题从露露开始啊，嗯。白月繁星中让大家脸红心跳的时刻是什么？吻戏。一哭戏。怒戏。怒戏是什么？怒戏是什么？我淘汰了。生气戏。淘汰了。你俩也淘汰。刚想说吻戏。哎。哎呀。哎，所以我们赢了是吗？不是。他们最后留两个是吧？孙也淘汰了。对。我也淘汰了。淘汰两个还是最后留两个？留两个。留两个。留两个，我们还得再来。就再来一轮。三位了。嗯。我们还得再来。嗯。好。救命啊！预备开始。白月繁星剧组聚餐经常吃什么？铁锅炖、美蛙、火锅。是我啊！我还在想还有没有人给我缓冲一下。那这，我那不小心让情敌赢了，没关系。那白硕的品质什么？大度。那现在赢的就是我们的令姿跟敖瑞鹏，嗯，你们两个呢就可以指定他们三位其中的一位，做什么都行，任意，做什么都行，不是我们三位指定他们两位吗？赢的指定，你啊，
哦，三个人都要惩罚是吧？对，还是指定一个人惩罚？就你俩赢的先可以指定，就指定他吧。行，指定他吧。指定我？指定你干什么呢？我站这儿。来了，我想想，你要让加速了，催时间，你快想一想。你那就一个简单点的吧，你就说白月繁星，大爆，然后绕场跑一圈，一边跑一边喊。会是你？哎，来吧。或者你一边唱好运来一边跑也可以，一边唱好运来一边也可以。我的天！别摔了，想跑就行了，不用太快哈。把那凳子拉开一下，不用太快哈，注意放学别走啊，注意安全。你完蛋了！啊，三二一，开始！你完蛋了！你完蛋了！白月繁星大爆！谢谢大家支持白月繁星。哎，我好像在哪见过。我是不是宁安也有一个这样的？有啊。对啊，我宁安也有一个这表情包，你穿着这裙子一样的动作，又有了，又有了，又有个新的了。穿着这裙子更精彩了，感觉真的吗？那三个被淘汰的朋友还要再接受惩罚哦，要抽签接受惩罚哦。哦，还是那个签是吧？哇，是什么？对，还是传呗。抽签接受惩罚是吧？你不是赢了吗？你是赢了的人抽是吧？对，露露抽。输了输的人抽。输的人抽。你抽一根。哎呀！哎呀！直播结束后分享。这个我刚做过了，换一个。那个。我随便给你拿。讲台词这个。随便给你拿来点。来看看娃娃抽到了什么。换地上。喇嘛男，我是在直播结束后分享一组今日 live 图。这为什么还是手写的？对，我这为什么是手写的？我定制是吧？羡慕的。定制。羡慕的。记得。没准备那么多。好，今日 live 图是什么？手绘一张有白月繁星元素的明信片，并晒到微博，直播后兑现。哦，就是要送给他们是吧？嗯， okay. 有这个元素的明信片，有福利了。手绘一张。哦，你的呢？我的是为线上收看的观众朋友们送出一张今日 OTD 拍立得，直播后兑现。哇、大福利！要最真实的那个今日 OOTD 啊，你别回家就换套衣服。那我得想想吧。现在这事儿是不是也算 OOTD？ 今天不算，今天。好，大家可以看到面前，我们都已经摆好了，坐了那么久，大家一起来活动活动吧。起来活动活动吧。节目组给我们准备了一个套圈游戏，地上的物品可以供大家套圈，然后套中的玩偶呢就可以直接带回家，套中可乐会有对应的奖励或者惩罚。哦，还有红包。对。每个是的，哎，基本上每个都有红包。哦，那个红包里面装的是？你可以去看看呢。你要不要第一个去套？那我看你跃跃欲试。我们收剪刀布吧，赢了的先去吧。又收剪刀布？啊，那你不用了。你去吧。啊，不，你去吧。不，每个人几次机会还是啥的那种？就发起来。每个人推一下，每个人套两次，每个人套两次，两个圈。那一次呗，你先去，然后咱们这么轮流。靠不住。行，那我先去了。抢呀，那到那边不是很合适，还是石头剪刀布更合适哦。你又反悔了，人家都去了，两个是吧？行，放桌上。我们是在座位上套是吧？也行，在这儿套吧，是不是在这儿套？哦，这有个标，一会儿站在这儿套。哦，我刚刚看到那个，你是你扔哪儿去了？你是在每人两次，每人两次，你已经消耗了一次了。哦，啥也没套，这有点难哎，有点难。他因为他会弹出去，在地上的话，哎，啥也没套着。两个人如果套出一个就共用哦。厉害呀！得看看是惩罚还是奖励。也很厉害了，来，该你了。那这个我现在就能打，走不上了。啊，没有，他要两个人，万一套中同一个，共用。是套完哦，先拿走是吧？看看是什么？这可乐啥也没写。
他只是那么远，他都知道惩罚或者奖励。哦，嗯，吓人了。你是他？你想掏个电视回去？你看，该我了。我套住你了。哎呀！哦，来，先把你们后面俩的先发给你们。俩。我不想再从这个位置上出去了。哎，我就想知道这个不要停还是我吗？嗯。哪根线啊？真的、啊？这个点，这个黑点啊？这个黑点啊？对。这个黑点啊？对啊。这么远，把最近的那个套走了。你咋不撅到前面去呢？尽可能伸长一些。可乐，我有一个，我趴地上是不是也行啊？也行，没有人规定你。不好意思啊，不好意思啊。可以啊。哎，你先。男的都被套走了。哎，不好意思啊。谁了？你去吧。哎，你先。男的都被套走了。哎，不好意思啊。谁了？你去吧。到我了。不会要把这些都套完吧？还是说用完手上两个机会？这是惩罚奖励。俩人套住一个，就共用一个红包。你看看你那个里边是什么？我看你的表情，感觉不是什么好事。我辛辛苦苦套了一个圈。我看看你那是。看华森表演了。等会儿，很紧张。你可以试。哎哎，差一点，差一点，差一点。你看看你的。哎呀哎呀，差一点，就差一点点，差一点。哎妈！哎，小心小心！不！看看我这个是什么？哎，接下来是令姿的表演。怎么没有人套这个小的呢？呀呀呀，没了。这不会更近一点吗？陪自己什么？感觉你有戏哦。陪自己心想。踹一下也想套那个小的，觉得他好可爱。嗯。哎，这算不算？这算吗？也这算算算算哦。那待会儿拿。啥呀？我也不知道写的什么，嗯，就这个吧。哦，应该是随时可以使用的那种，有可能。呀，看一看，来展示一下你们的这个奖励还是惩罚吧。嗨，那我这个可乐是，你看看可乐是，可乐有字儿，他们这是你们的字，有字儿啊？是月字，我是大在哪儿呢？白月，应该是白月繁星大爆，大爆，大爆，嗯。念一下吧，娃娃。录制三种风格的起床铃声，记得录哦。记得录。好啦。好了。对，错了。能不能现在就展示一下？现在要录吗？不是。啊，直播号录，行行行。我还想听一下。看，王瑞鹏是什么？我这个呢，他没有写清楚，他只写了一个邀请任意一位朋友陪自己，陪自己干什么？他也没说。啊。另外一张。字写冒了是吧？搭子券，什么？恭喜你成为天选搭子，无条件陪我一天，就陪一天啊！你，哦，邀请任意一位朋友陪自己一天是吧？是这意思吧？哦，我应该高兴还是？是惩罚吧？我是应该套中了有惩罚。那是他，所以他现在要把这个结束以后给出去。哦，结束以后再兑现。结束之后陪我去吃蛙啊！今天就算了。我的是邀请任意朋友和自己合拍拍立得。嗯，哦，也是咱们直播以后再去兑现。好，嗯，好的，那我们这一环节就结束喽。下一个环节是剧版的《我有谁还有》，接下来给观众们一个更加深入了解我们白月繁星的机会。我们来玩一个我有谁还有的游戏，比如说我在剧中受过重伤，这是我的经历，我就举起我的牌子，然后其他符合这个特质的也可以举牌，也可以帮旁边的人举牌子哦，就是你们觉得哪些不合理，你可以帮旁边的人举，然后接下来会分享很多你们关心的信息点哦，现在就开始吧。哇，这做这么好看，我这老喜庆了，就露出来。来，我们都把牌子往外露出来，翻过来。好，我们第一题是有没有被误解过？
我应该有吧。哦，这么多人被误解过，是因为啥呢？我觉得你有，你得举起来。我是你被弟弟。哦，对对对，我有误解过。哎呀，这显得我。我是有没有吗？多多少少。你肯定也有吧？那你不不不不立起来显得我不是很合群。我想说，哎，我好像有没有呢？我误解过你。举起来就要说，王兄，我谢谢你。每个人就要说，简短的说一下吧。对，对我们。但是一说会不会涉及剧情了？会不会啊？说个需不需要说的解释？没关系。嗯，他代表，他代表，代表。那我们派被误解的代表。嗯，这里面被误解最深的，我也不知道是谁，也许是被误解最深的我。你？感觉是华森。我也有，我觉得福林吧。嗯，福林会不会？觉得你，他觉得你被误解的最深。娃娃简单说一下，他误解你。我同意是那个重招，因为他虽然是个仙嘛，但是他那个仙门也觉得他是背叛这个师门啊，然后到这个冷泉，其实他承受的应该是最多的。嗯嗯，对吧？都有的，对、嗯、对。对好、就是，那我们我是、没事。你要说吗？不用了，再说了吧，这不是。那我们第二题喽。对，这是被误解过。第二个是黑化过。嗯。黑化过。黑化过，好，常亮，常亮，嗯，你什么时候呀？嗯，啥时候黑化的？我昨天不就黑化了吗？我今天刚拍，今儿刚拍的黑化啊？没有，那不算，那不算，那属于嘴硬心软。你什么时候黑化过呀？不能这样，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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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事儿，观众朋友们，没有，没有这种情况，那就没有吧。没有没有，解释的好，那就是没有，好无力，没有没有，啊，黑化过的人说一下，对，哪个想说一下自己？那应该我是，哎，你们黑化的都挺严重的，其实对 对，反正我们仨是最严重的，一看就是特别黑化的那种，对，对嗯、一看就是黑化的。但令姿不属于黑化吧？我还是做了挺多黑化的事，你白过吗？你从一出生，不是从一出生，就从一开始，一开始还是挺可爱的，其实懵懂无知，什么也不知道，对，就后面就是阴暗黑化，对，啊也算，一开始就是一朵芙蕖，嗯，好，第三个问题，心动过。哇、哦，全员心动，都心动，全员心动了，这个已经不用，心不动不在这儿了，不用说了，不质疑。心不动就不在这儿了。心不动，谢谢你的解答，不然我就不知道。好，第四个问题，被背叛过。被背叛过。被背叛过。背叛过，就我们仨都背叛过。你有啊？今天的戏可以是背叛，但不能是黑化。你没有被背叛过吗？我在想。他被谁背叛？被背叛。你还被谁背叛过？红昭算背叛过我吗？也不算吧。不算背叛。不算、啊。我是好心办坏事儿，好心办坏事儿。朋友背叛。是对，是善意的。善意的谎言。对，善意的谎言。嗯，那我不算背叛。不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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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不能算。师父被那个背叛，然后我们是那种被师尊。那我到底举不举呢？我是被师父背叛。背刺的那种。我这样，我是被师父背叛。好，你的背叛经历是？我就是。其实和重章很像，就是大家信以为真的那种信仰，但是被崩塌了之后，就是他的师父以及我的师尊都是迫害我们的人的时候，就觉得自己被背叛了。嗯嗯，令姿被背叛过吗？好像也没有，也没有，没有没有。嗯，对，从始至终好像就没几个人站在我身边。对对对，背叛，好惨呐。嗯，好，第五个就是失忆过，失忆过。你又什么时候失忆了？杀那个谁的那场，我不是问他，然后我说要加密通话了，是我做了这件事儿吗？他不记得昨天的事儿，就算那算也失忆吧，失忆一天也算了。好好好，就感觉你现在失忆了，好好好对，失忆，你看你失忆了，好好好，现在失忆了，我失忆了，接下来失忆，你的比较涉及剧情就不说了，对，你是木木啊？没有啊，是大家所知道的，我不是。嗯嗯，然后就又加密通话失忆了。嗯，什么东西？没有，你给大家展示一下你木木演木木的时候是什么样的状态。
不是这样的哈。请大家多多期待吧。嗯，多多期待吧，多多期待吧。好，下一个，下一个，拜过天地。哎，真可惜，差点拜了。那我得举的。你跟哪位啊？你说呢？没拜呀、啊。一下没劲，就是中断了嘛。哎，不不，你要用中断是吗？不是，那个拜亲。哦，不，那。哎呀，那我算不算拜过呀？我也穿过婚服。嗯，你也没拜。那我算吗？你也没拜。我算吗？嗯，我算呢。没有，要拜完才能算。哎呀，那我最后这个环节观众没有看出来，他怎么连自己都不知道？直播全程加密，我们都是啊，你拜过吗？我拜过，他拜过，他没拜过，你有吗？我有，没有啊？我有吧？我是我，好像是这样。好，下一个，下一个，下一个被抽断过情丝，抽断过情丝，没有人吗？好像我可以被抽断情丝，我也。这个怎么说呢？对，就玩一玩一玩一玩，就是那是什么什么。哎，有关剧情的我们跳过吧，跳过就行了。下一个问题，吃过爱情的苦。哎呀，没吃过呀，这玩意儿真是苦尽甘来吧，只能说是。第九，嘴硬心软过。哎呀，谁没嘴硬心软过？就是那次干什么干什么嘛。就是这样，你十个变成小哭包过。哎呀，我都这么脆弱的吗？少了呢。好，第十一，请过客。我犹豫了一下，但是我还是举了手哈。请大家喝奶茶也算啊。行，哎，算。那我们上次记得好像露露有一回跑出来拿着账单追着敖瑞鹏掐他后脖梗，那是怎么回事？我没掐他，我那天、我只是给他看账单。对、看账单。没有，那天是我说要请大家吃好吃的，但是呢，我就一直开敖子玩笑，说敖子请大家吃。对，而且正好那天我骑车过去，我眼睛有些痛，就是看那个账单它不太方便。王子连夜逃走，我就赶紧趁着我最后那个眼睛还算清楚的时候，赶紧骑车回去了。哦，原来是这样啊，合理吧？我知道，我是当事人，当天就在场。我是不是一直有眼睛？对，我当天就在场，我知道一点。对，我替你证明。有眼睛，有眼睛。第十二个，发出过聚会邀请。哎我，大家都挺爱聚的。白月范星，是的。大家都希望就是白月饭星要不要改名改成白月饭星，就吃饭的饭。你们有没有什么想回应的？就真的就这么爱吃吗？最近没什么机会出去了。有没有变？主要是看到大家都日渐在加宽。日渐加宽。因为我们之前其实就是会打赌，就是说谁输了谁就请吃饭。希望下次令姿加入我们的打赌，好不好？对，我们也一起吃。下次要跟可以可以。好，第十三，射死过。射死过，那我肯定啊，我今儿还是射死了。你怎么又开始加密通话？还是射死了。啊，抱歉，哦，这个射死啊？射死，社会谐音梗要罚钱，社会性死亡不是，是被箭射死。哦，这么。我第一次做主持，你他很骄傲的问我说：“没看到，没看到。”我今天还不知道没有看到那个。我以为专门，我以为是专门给我设计的一个题，专门让你一个人举牌子，这个问题是啊，没有，哎、射死过，射死过，没有射死。你俩都举了，我没举，我不是也是，是啊，你好像也是，我也是，那我们俩都射死了，我是不是？下一个，被安慰过，被安慰过，哎。第十五，被惊喜过，哎呀，谁没被惊喜过呀？在白月饭星的聊天群里发过红包，哎呀，抠抠搜搜，怎么回事？在白月饭星的聊天群里发过自己的表情包，忘了，我应该发过吧？有吧？我反正没发过，我发过你，我应该是有一个那个，好，那就超时了，催我了。来回应粉丝提问，开机到现在大家都深关心我们的拍摄情况，节目组也是提前征集到了很多粉丝们的提问，现在就请主演们来分别为大家回答一下吧，给大家发一下。好的，来吧。这是日露迪，这是要加速了，然后是我的，
这是娃娃滴，这是花生滴。他们那个玩的船，这是我的。啊，就这俩了。对。这个问题，露露先来吧。来。啊，这我怎么会知道？问白露姐这个角色的 MBTI 是啥？啊，白露资料是发言人，问白露姐这个角色的 MBTI 是啥？别的我不知道，他当然肯定是个艺人。对对对。呼呼的 MY 问夜族神尊的武力值。哎呦，哎呦，哎呦，你怎么能发出这种声音呢？好怪呀、啊！我们熬化了大家，不好意思啊。啊，第三位深吸 MY 想问一下露露，在戏中有时候头饰很重，是怎样的毅力让你面对正式开拍的时候还是那么的悠然自得，丝毫不觉得头饰的重量？是的，就是最近有两个发型确实是比较沉，但是为了好看嘛，然后这也是我们佩佩老师的心意，他每次都会精心的，没在指着，是真心的。对，他每次都会就是按照每个人物性格去设计专属于那个角色的发型。谢谢所有梳妆梳化组的工作人员们，希望大家多多期待一下《白月繁星》里面还有很多好看的造型。嗯，好，下一位，我们敖子同学。然后呢，波的波的家，很好奇这一次敖日鹏每天在现场都是为什么？那次是梦。为什么哎？梦的波德加。哦，梦的波德加，你看错了啊！梦的波德加。很好奇这一次敖日鹏为什么每天在现场都会被哎白鹿揍？为什么？这是你的问题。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就是，可能，就是呢，就是关系好吧？我觉得，是吧？这么深啊？好，不理我哈。OK， 我懂了，我懂了。哎，我不会给你捧哏的这一环节。你们就难道就没有人帮我接一下？你自己发挥吧。我想说点什么，但我真的不知道我想说什么。好，下一个问题，嗷嗷瑞士卷问敖日鹏最开心的是哪场戏？最开心的是哪场戏？最开心的是哪场戏？最开心的戏你要重复几遍？最开心的是哪场戏呢？让我好好的想一想啊、哦。我觉得拍武戏非常的开心。还有呢，就是最开心的呢。就是和白鹿老师拍的每一场戏。哦哟，是啊，拍的每一场戏又尴尬了，没必要吧？没必要吧，老师？好了，我刚想说，你最开心的应该是躺在床上演戏的时候。聚焦，你挺无聊的。只躺在床上。但是我每次看你睡得很开心。好。第三个督战鳌头，请问敖日鹏私下聚会有亲自下厨做饭给小伙伴们吃吗？有吗？有。有吗？有。有。好，厨艺很不错。所以这里要讲一个故事。大年初二那天，为什么我们会有那个手势舞？就是那天我们一起去了敖子家，然后他下厨了。是的。对。大年初二。初一，我们前一天对，但你初一。因为我们前天还一起过了个三十。对，我们过了个三十。对对对，儿子的初一就是还可以吧？好，行了啊，觉得不错，还是可以的，不错。好，我们下一个。好吃的。娃娃，娃娃觉得冯雷让你比较心疼和共情的地方是什么？比较心疼的地方，其实他就是前后有个反转嘛，他前面有多爽，可能后面就有多痛。然后第二个问题是，姐姐能不能给大家推荐一下横店的美食图鉴？你来，姐带你吃。哎呀，你来，娃娃厨艺非常好。横店的美食图鉴都不如我自己做的菜啊！对，娃娃也会做饭。保证让你吃的开开心心啊。然后第三个问题是，福林有没有很想实现的小心愿是什么？最后实现了吗？福林的心愿就是好像什么都不能说。福林的心愿加密通话。福林的心愿就是福林希望世界和平。世界和平最后实现了吗？实现了。好，华森。好，到我了。崇昭做的馒头和常华森做的毛巾卷哪个好吃些？
你会做毛巾卷？会做毛巾卷？就是我，是我之前做失败的一次，然后做成砖头了，大家就一直记得。然后那说的话，那是重装的馒头好吃一些。嗯，对。然后这次妆造上很用心，想问问小常最久的一次妆造是多久？其实那些特效妆其实更久一些，就是久的话得需要3-4个小时吧，4-5个小时之类的，具体我记不太清了。就是背上那些伤啊，做的非常，嗯嗯，那种手上非常真，非常真。开始加密。想知道重招跟莫离的武器是什么？重招的武器就是剑，然后莫离的武器是镜子。嗯嗯，好。镜子。乱珠有没有自己的施法手势可以展示一下？其实乱珠它整个施法就是一种随性的感觉，比如说这种。随性的感觉，比如说这种，然后或者是比如说他想拿一个东西就，就轻轻的，然后谁不想要胳膊了我就，你看太平，唰，哎呀，你看太平，唰，哎呀，你看太平，你看跳舞的，我们都不对，就这样唰一下，一举一动，乱珠是属于先招。还有第二个乱珠的设定没有非常戳中你本人的地方，给大家浅浅的分享一下。我觉得乱珠首先就是他对静渊的爱就是十分的长久，就是很戳中我的地方。而且他也是极力的想就像世人证明自己存在嘛，包括他杀死了很多人，然后呢又通过一些的方法，然后把他们又留在了自己的身边。对，然后乱珠的武力值如何？打戏多吗？拍下来。乱珠的武力值如何？打戏多吗？拍下来感觉如何？我们的打戏应该是咱们仨一起拍的，陆姐是吧？是我们那场打戏我记得是拍了3天，然后反正大家可以多多期待，因为我在那个监视器看，真的画面特别特别好看，大家可以多多期待一下。嗯，还有一个动作很难，我觉得不是学跳舞的都很难完成的那么好，有一个后翻，反正那天也翻了好多条，对，翻了很多条，是，大家到时候可以来看一下哦。嗯。看一下哦。嗯，好，我呢就是巧克力豆问张欣，你觉得天火这个角色的闪光点是什么？首先我觉得闪光点是我的武器吧，就是从来没有接触过棍子这类型的武器，也是提前进组训练了，然后为了就是能完成的精彩一些。然后恶龙的鹅大王想问问张欣又和白鹿合作啦，加上这部剧已经集齐了3生3世，这次剧中俩人是啥关系啊？简单概括就是敌变成闺蜜。然后想问问三金，最后想和白鹿一起合作或者 cover 哪首歌？当然是我们白月范星的 OST 啦，期待哦。嗯嗯，好，我们加速进入到环节吧。白月范星送福了。好，我们对外彼此治愈，一起成长，也特别感谢无数个你们的支持。有你们的存在和陪伴，就是支持。有你们的存在和陪伴就是一种幸福。今天白月范星剧组也想为大家送上自己的特别祝福，请大家开始展示一下自己画的符。哎呦，太过分了！哎呀，我这个符，哎呀，说说吧，谁给你画的？说说吧，哎、你为什么要戳穿？说说吧，是怎么画出来的？哇，你这个真的太好了吧！艳压，你画了多久？就是刚好刚才化妆的时候，木九他在化妆间，然后我就说，问一下他的名字。陈红新老师在化妆，陈红新老师在化妆间，然后呢，我就行，他画画非常的厉害嘛，然后我画画非常的菜，我就想让他帮我画一下。画的真的好，没想到他画成这样了，直接哇，这个这就不拿不先展示不展示了吧，我们大家一起亮出来来。那我按哦，我还是不太拉垮的，老师你这是我这个朴素简约，哇，你这个也太朴素了，站起来，站起来。我看看，来，哎呀，哎喂，哎，真的，除了你都挺好的。我这个很朴素，很简约啊。我这个也很朴素啊。我们是不是应该这样，怒音唱好运来？啊，不，乱说的，对不起。哟，唱好运来。你想这样是吗，华森？你要想这样，我就 Q 一下。他单独。不，运真的。不，对不起，我不说了。哦，请问你们送的是什么符呢？来吧。什么？我这个。我来解说一下，这个应该送的是四面八方来的符，你看8个符，哦，有深意，哇，你那应该最后一个拿出来了，显得我们黯然失色了，真是，哎，谢谢陈红心老师，谢谢你，我这个是，
发财多多福，就是一个元宝，然后把我们的福气就是锁在里面，然后祝大家新的一年发发发。嗯嗯。那我是什么爱心福？我画了好多爱心，就希望新的一年大家越来越爱自己。好好好。敖瑞鹏老师，我这个是就是很朴素的那种，是朴素，素朴，素朴是什么？什么东西？就是希望大家在那个今年很舒服，舒服，差不多吧。我这个我不会接这个，我这个也挺简单，那就这。我这个也挺简单，那就是你是很舒服，而且真是幸福，幸福。我这个啊，你还有补充的吗？你们没有了，没有了。我这个是就发财福吧，跟娃娃差不多，也是有元宝啊什么的，哎、希望大家是那个多多发财。啊，令我们也是都打粉了，那我们大家一起祝大家龙年。新年快乐！龙年大吉！龙年大吉！有没有个三二一？三二一！祝大家先什么？祝大家新年快乐！祝大家新年快乐！龙年大吉！你看，说出没真的没彩排啊！三二一！祝大家龙年快乐！龙年。我先新年快乐，新年快乐，龙年大吉，新年快乐，新年快乐，龙年大吉，好，祝大家新年快乐，龙年大吉，好，太好，哇，好，那么好好好，请坐，请坐，不容易，环节九，现场还有一些小道具，我们来一起合影吧，自由组合来拍一些美美的照片，然后大家可以上前去合影拍照，然后回头我们就会当做福利抽奖送给大家。这是我的，那我现在还有道具啊！你大家可以拿这些道具一起来合影。嗯，谢谢。要不就还是给我们拍吧。对，我们就不上前了。对，我这样我们能拍个合照。我现在念经吗？还是等？再堆一堆吧，大家。来。还是啊、哦，有，看剧照老师。剧照老师，耶，这怎么举？这，耶，好长啊。哎。应该从令姿那儿拉到我这儿，我帮你拉，从头拉过来，来，拉过来，来，你又在搞什么？撤。OK 了，谢谢，谢谢，谢谢。单人，咱们依次去拍吧。是的，在前面这个有一个贴了一个。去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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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贴火。嗯，贴火先去。发发发发发。哦，还有依次拍。发发发。定点拍照了。哦。啊，站这儿。这儿。哎，他们俩指的不一样。我是个小丑，机器，小丑技术。背着你过来，过去。妈，我当背景了。我试试。哎呦，我手已经僵了。我说实话。呀，哎呦，你这吓的。我看出来，确实很僵。真的很僵，真的僵，我僵到手都动不了。真的僵，不会玩，开始啊！哟，我就知道。嗯呢。哎呀，今天帮你走了位，不行。完蛋，垃圾不行。在哪？那有个妈位，这儿，看哪台？你觉得这个死亡顶光是认真的吗？我作为一个我好这样，这个顶光这个视角有点吓人，机智。
既然如此，那我也挡一下。你挡一下吧。这个好可爱。我还是不说了。顶光吗？都挡了。等会儿，你那漏光点儿。你还是别挡了。我这样。你们米波罗。你们米波罗。嘿。哎呦嘿。好。玩来。哎呀。你这个也能打。我也能打。我放弃了。哎呀。你放打一下。行吧。你看哪儿啊？我这咋挡啊？这样，这有个大顶光是吗？这样的，只有我们两个。哎呀，我在摆什么？太正常了一点。摆的啥呀？这样人家会怀疑我们组的那个精神状态。我真的好顶。我是那个，应该是那个。我的脸应该都干了，粘在一起了。OK OK， 真的好顶，我站了就发现好顶。那个光是，我们的灯光就是这么顶。你看人家都说了，坐着收尾机，坐着收尾机可催我了。快乐的时光总是短暂的，最后我们来各自安利一下白月范星吧。演员们依次安利一下白月范星。来，不知道大家今天看的开不开心。总之就是我们也快杀青了，然后也大家都很努力，然后想做一个不一样的仙侠出来，希望就是到时候大家能够满意吧。然后在这儿也想跟剧组的所有工作人员说一句辛苦啦，大家顺顺利利把这个青杀了。啊，然后呢也希望大家能够期待我们白月繁星的播出，到时候记得按时观看。娃娃，其实这部剧呢，也希望大家能感受开心的同时，然后也能给大家带来一段时间的陪伴。希望到时候大家可以按时观看我们的《白月繁星》。谢谢大家，谢谢娃娃。来，华森。这个故事呢是一个非常新奇、非常好、非常新的故事，里面有情有义，然后希望大家能够。来看白月繁星，然后感受不一样的仙侠。谢谢华森。令姿，颜值好，剧情好，画面好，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期待白月繁星。天火，大家也好伤心。大家也能看到我们的关系是非常融洽的，一般非常融洽的剧组呢就能出来的作品是非常好的，所以希望大家来期待一下我们的白月繁星。我想说白月繁星大爆，然后说成白月繁星大爆。好，我们的这个白月繁星预约破百万福利已经准备好，期待和你们一起见证每一个百万时刻。大家晚安啦，拜拜拜拜拜拜。晚安，晚安，晚安啦！祝你晚安啦！好运来，祝你。演员白鹿，现在大家收看的呢是《白月繁星》的新年特别节目，就是我们要接力完成一节目，就是我们要接力完成一幅龙年主题的画。那么现在就我来完成第一笔，给大家看一下，怎么有点像鹿啊？好了，虽然它很像个鹿角，但是它是个龙角。下一位幸运观众是谁呢？哦，是我们的盼月，我们现在去找他吧。老师，哎，我们这里是白月繁星剧组，需要你接认真一点，需要你接着我的这个龙角往下创作一幅跟龙有关的画画。好的，没有问题。加油，老师。哎，好的。加油，老师。哎，好。欢迎老师。好了，怎么样，画的还是可以吧。龙不吐舌头，龙不吐舌头。
这咋整啊？挽救这个画的工作交给常华森老师，拯救这幅画全靠你了。行，拯那个，看我啊，我这身比马良，这咋画呀？它是这样的。我知道了，我知道了，那个爪子应该在这儿。你别说话，还真挺好的，是你。我也很专业，我有五个爪子，龙是五个爪子。可以，画完了。这个小神兽是谁画的呀？啊，画的是腿号了呀。这画的应该是龙，是吧？好好好。这幅画，它非常的红。我加点啥呢，是吧 ？OK， 完成。龙加上眉毛怎么完成？龙加上眉毛怎么感觉显得有点蠢呢？好了，我的创作结束。不会被打吧？啊！吴念石的和替补队，替补队陈队，还有导演。这是我刚下笔的时候呢，没有想过它会变成现在这个样子。一起来欣赏一下。你白月范先有自己的艺术家啊，这儿正好还给我留了点位置。咻，我画个烟花。白月范先祝大家新年快乐，龙年大吉。白硕，祝大家新的一年收获满满，硕果累累。祝大家新年快乐，大吉大利，龙马精神，五福临门，龙腾四海，朝气蓬勃，龙年行大运，好事连连转。春节到，福来报，祝大家红红火火，祝大家龙年大吉。Hello， 大家好，我是演员白鹿。那现在大家收看的呢是白月范新的新年特别节目，就是我们要接力完成一幅龙年主题的画。那么现在就由我来完成第一笔，给大家看一下，怎么有点像鹿啊？好了，虽然它很像个鹿角，但是它是个龙角。下一位幸运观众是谁呢？哦，是我们的范月，我们现在去找他吧。老师，哎，我们这里是白月范新剧组，需要你接着认真一点，需要你接着我的这个龙角往下创作一幅跟龙有关的画画。好的，没有问题。加油，老师。哎，好的。加油，老师。哎，好。画，老师。好了，怎么样，画的还是可以吧，陆姐？